和老虎都是猫科类的动物，今天我们要说的就是一只小奶猫和老虎之间的趣事。原来国外的这家动物园在老虎生下来以后，怕老虎寂寞，就找了一只猫咪来陪它。猫咪这样软萌的动物和老虎这样的凶猛动物待在一起，可以说国外的饲养员心真的很大了，这也让很多看到这一幕的网友都十分的担心。不过由于是在老虎很小的时候，猫咪就被带到了老虎的身边，这两只动物相互陪伴，而猫咪一点也不畏惧小老虎，凶起来的时候连老虎都敢打，可以说一点也不示弱，可以说这是一只活出了王者风范的猫咪啊。就这样，他们两个小打小闹，相亲相爱的一同长大了。但是长大以后的老虎体型实在是太大了，饲养员怕老虎伤到猫咪，所以他们就被分开了，老虎被单独关起来，猫咪也过上了自己一只猫的生活。不过猫咪似乎对于这种分离没有什么感触，反而一如既往的活蹦乱跳的。从它跑起路来的样子来看，这气场真不愧是从小和老虎一起长大的猫咪啊，这种自带气场的样子也太霸气了吧。